空调又坏了，还漏水了，看我怎么解决。大家好，我是 Gary。那今天是 Canada Day 嘛，体感都快40多度了。上午带盖亚去玩水，回到家发现空调又坏了，宝宝的房间的温度超过了26度。很多人都看过我去年发的10分钟营救空调的一个视频，那我就放在下面的快速链接，点一下就可以看到了。没想到时隔1年又坏了，我想着这也不是办法，一开始一边用10分钟营救空调的计划，那一边呢我就开始查询原因。除了过滤网太脏，我还查询到了其他的原因，比如说制冷剂不足或者泄漏，还有排水盘的破裂或者安装倾斜、室外机等等问题。那结合 furnace 周围有漏水的情况，我锁定应该是冷凝水排水管堵塞了。那大家可以看一看这根管子的延伸，它到地漏的，它一般是白色或者是透明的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的是黑色的。那漏水的原因应该就是堵住了，那所以这个地方就溢出来了。那我拿一根疏通管，你去搜一下 Drain Clog Removal， 还不关注一下，学技巧还能学英文，把管子都疏通一下，尤其是连接处和导流最末端的地方，真的是特别脏，用厨房纸擦干净里里外外的。那有时候你像我这样的管子是埋在地上的，我建议用一根长一点的 removal， 或者是拿一个吹风机确认一下排水口到底在哪儿，因为你一定要确认冷凝水流出来了才行。我之前以为是疏通好了，结果过了几分钟下去一看，它又有水了。那现在排水口有稳定的流水，这边也再也没有水溢出来了。然后再等2个小时，冰化了，水干了就好了，空调又可以运转了。主要小朋友又能睡好了，父母真的是不容易，热着自己没问题，热着小朋友就要好好研究一下怎么彻底的解决了。房屋需要关怀，生活如此有爱。关注 Gary， 一起用心生活。